哎呀，好几天不见了啊，又出来跑步了，整整4天，周六、周日、周一、周二，又伤了，哎，看看这胡子，好几天没刮了，今天终于出来跑个步，看看恢复的怎么样。今天跟大家聊聊我这个伤的一些事情，包括我的一些思考吧。一会儿聊。跑了2.68公里，今天呢就跑5公里。怎么回事呢？我的右脚踝又伤了。而且很奇怪，我不知道他是怎么伤的。我只是感觉周五的时候，周四的时候有点感觉，就是脚踝有点不得劲儿，稍微有一点疼，但跑起来就没事了，这种感觉。然后我是怎么发现的呢？周五晚上正陪孩子拼乐高呢。然后我就无意间脱了袜子，放松一下脚，我发现这个右脚有点不一样，胖了，其实是肿了。然后拿手一捏这个踝关节，哇，好疼！然后再跟左脚对比，明显感觉到脚踝那块，右脚脚踝那块，就是整个是鼓出来一大块，然后围着脚踝那一圈都疼。我说完了，这还怎么跑啊？周日还有个半马，然后我就抱着侥幸心理休息一天看看，因为周六本来就休息嘛。到了周六的下午还不行。没有任何好转的迹象，我就在家穿着拖鞋走路都有点困难。我说，哎呀，又错过了一场半马，没办法，这种状况我觉得肯定不能，没必要去冒险去跑了。伤可能就不知道后果会怎样，然后整个人的状态、情绪也一落千丈吧。这就是周六，周日在家躺了一天，就看群里头，大家问：“哎呦，在哪儿停车呀？在哪儿签到啊？怎么领那个？看比赛结果啊，照片啊，在哪儿弄啊？哎呀，心情真的是五味杂陈。简单分析一下这个伤的原因吧。我觉得可能有个2、3点。首先还是整体的疲劳。我从8月底开始，到现在基本上没有特别的休息调整过，所以身体可能整体上是个疲劳期，给受伤埋下了隐患。第二呢，最近这几周睡眠不太好，我晚上总是想熬会儿夜，玩游戏。这个前几天也说过，睡眠的质量也是影响恢复嘛。第三可能是天气吧，冬天天气冷，身起来热起来比较慢，包括我热身最近都是在室内热身，然后室内做一些静态和动态结合的拉伸活动，大概10分钟，然后再到室外做个
简单的高抬腿、后踢腿，可能有个三四分钟就起跑了。我觉得热身可能还不是特别充分，给受伤埋下隐患。大概我想想就这几点吧。然后我想说的是，这个受伤之后，身体的影响，我觉得是一方面，更重要的是对我的这个心情、精神状态影响，我觉得更严重吧。情绪比较低落、沮丧是肯定的，但是呢，有一点进入到那个下降的螺旋当中，就自己没办法抽身了，越陷越深。如果不及时制止，可能会进入到这种抑郁的状态，我就觉得有点危险。好在呢，感谢周围的朋友、家人吧，包括 B 站上的有几个小伙伴问我怎么样啊，好几天不更新了，怎么回事？我说我受伤了，完全弃赛了。我说没事，明年不是明天，明年北京还有好多场，报一个大点的赛事 ，A 级赛事，对吧？那跑起来多带劲！还有人问我这个腓骨肌伤怎么样啊？现在可以说基本上没有感觉了。目前啊，因为我今天没有跑速度力量，就是完全轻松跑，左小腿完全没有感觉，但左臀还是酸胀，偶尔疼，右脚踝关节酸胀疼，对，我估计这个踝关节还是一个硬伤，就是它好的会比较快。那左臀这个问题，它可能是多少年以来的累积，没那么容易好。确实感谢大家的支持吧。还有一些同学只是点了个赞，或者说把我以前的视频收藏了。我觉得做这件事情可能有一些意义吧。对。我打一个不太恰当的比喻，就是来自周围的这种鼓励也好，关心也好，它可能不能解决根本的问题，因为我目前还是认为人最终要解决问题，尤其解决这个心理情绪新的问题还得靠自己，别人是帮不了你什么的。但是呢，朋友也好，家人也好，他就像那个叫什么布洛芬缓释胶囊。你在得流感之后很难受，对吧？发烧、流鼻涕、浑身疼，但吃了布洛芬呢，精神好点了，不流鼻涕了，不打喷嚏了，浑身不疼了，胃口还好了，能吃顿好饭了，能睡个好觉了。他呢，只是在症状上做了缓解，并没有针对性的去控制，甚至是杀死这个流感的病毒，也没有增强你的这个整个身体的免疫系统，它只是让你主观上更舒服一些。但是呢，这个东西
它会让你当下就是体感会好一些，对吧？那体感好一些，那你吃的就会好一点，睡眠的会好一点，这样间接的会帮助你恢复，对吧？提升这个身体的这叫什么免疫系统，它的这个能力。我想可以大概这样类比吧。我今天不是今天，这两天想到的。本质上还是靠你自己身体的免疫系统，对吧？去对抗病毒。目前我们人类对绝大多数病毒是没有任何办法的。可能疫苗是一个最简单、有效、低成本的手段，但关键就是病毒它在变异啊。不知道这个比喻恰不恰当。我突然想到这一点。我以前呢会比较排斥来自周围人的这种来自语言或行动的这种鼓励、帮助、关心，因为我从小生活在一个相对可以理解就是个单亲家庭吧，因为我父亲很早去世，母亲呢又忙于工作，包括家庭的各种事务已经不可开交了吧，不可能再腾出精力来照顾我在成长当中的一些情绪、一些困惑，这不是他力所能及的。行，稍微兜一圈。好了，跟大家说这么多，没有别的，就是保重身体，无伤快乐的运动，可能是一个更长久的。不要，怎么说？当然也看自己，如果你觉得有必要冲一冲、闯一闯、冒风险，你认为值得的就可以自己做评估吧。我评估这场比赛对我来讲，虽然心理上很难受，去放弃它，但是理性的考虑还是放掉比较好。来日方长，是吧？关于个人的这种心理的调节等面对情绪的这种负面情绪，我其实没有太多经验，都是教训。之前几次抑郁多多少少都是因为这种来自生活的打击，大小的打击有关，做一个导火索。还是感谢自己这个4个多月，不到4个多月，4个月吧，养成了这个跑步的习惯，让自己能够通过运动来找回自己的状态。行了，就跟大家说这么多，一切还安好，大家好好工作，好好吃饭，好好睡觉，到了周末就好好 happy。2025年很快就过去了，是吧？现在到处都是可以购物啊，年底了，玩玩，吃吃喝喝，买点东西，送孩子、送自己、送家人、送朋友。行，就这么着，我就不录了，一脸的胡子也不太好，大概率我明天还可以见。就这么着，大家拜拜。